经常有那些生活经验丰富的人告诉我们，在生活中要注意这个，注意那个，听起来感觉都很有道理。比如爱吃酱油，皮肤容易发黑；热的饭菜不能直接放在冰箱里面；补血最好多吃红糖、红枣；补钙就需要多喝骨头汤；吃饭前用开水烫一下碗筷可以消毒；烧过几次的开水不能喝。其实这些都是一些似是而非的讲法，没有什么科学道理。比如说，多吃酱油会让人变黑。酱油是由大豆、小麦等经过发酵而酿成的液体调味品。酱油颜色深是因为里面加了焦糖色色素。焦糖色色素并不会增加皮肤中黑色素的形成。结论是，多吃酱油不会让皮肤变黑。我们在外出吃饭时，经常会用开水烫一下碗碟，其实这样做并不能彻底消毒，因为高温杀菌需要达到两个条件，一个是特定的温度条件，另外一个是特定温度下的持续时间。用少量的开水来烫碗筷，倒水的时候可以带走一部分细菌，但并不能彻底消毒。老人有时候也教育我们多喝骨头汤，说这样能补钙。其实，虽然骨头里面含钙量高，但多不易溶于水。即使长时间的煮，骨头里面的钙还是很难溶于汤里。也有人说，热的饭菜不能马上放进冰箱里面，他们认为冰箱里面放了热菜会损坏冰箱，增加耗电。如果从冰箱节约用电的角度来考虑，也有一定的道理。另外，这样也会导致冰箱内温度上升，冰箱制冷负担加重。实际上，现在的冰箱制冷效率已大大提高，相比之下，这些影响就非常小，不必过于担忧。更应该引起我们注意的是，可能引起食源性疾病的细菌，在室温的条件下，平均每20分钟就会增殖1倍。根据美国卫生部门的统计，像沙门氏菌、大肠杆菌、肉毒杆菌等引起的食源性疾病，每年大概有4800万例。食物在放置的过程中，特别是热菜的温度下降到30-40度的时候，这个是很多细菌都喜欢的生长环境。因此，出于健康考虑，建议大家把热菜放在密闭容器里面，及时放入冰箱里。在很多地方流行的生酮饮食，被追随者称为是长期健康的减肥良方。有些人在1-2年内也有显著的减肥效果。它主要是限制摄取碳水化合物，用脂肪取而代之。人体缺少碳水化合物的摄入，会导致身体进入酮症状态，身体就会选择消耗储存起来的脂肪，而不是消耗葡萄糖。但是长期采用生酮饮食，可能会引发心脏和糖尿病的问题。还有人认为，腐烂的水果把腐烂部分去掉再吃就没问题。其实，你即使把腐烂部分去掉，水果的其余部分也已经被含有细菌和细菌的代谢产物的腐烂水果的果汁所浸染，也可能引起胃肠道的不适。感谢您的观看，恳请您订阅、评论、点赞、转发，谢谢您的支持和鼓励。